到了储存各种蔬菜的季节，西红柿这样储存还不占地方。这么多的西红柿一下子也吃不完，隔几天呢冻上一些。先把西红柿用流动的水冲洗干净，再放入滚烫的开水中，浸泡至皮开裂就捞出，再去皮，把这块呢也切掉。案板上或者盆里面给它切成块状，这样的话吃的时候也不需要再切了。我呢还是用的他家的这个食品级密封袋，每一袋呢大概就是多半袋的这个量，把里面的空气呢简单的排一下，再封口，看一下这个袋子的密封效果，其实根本都不需要担心串味的问题。在冷冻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这样平躺着给它先冷冻。看一下冰箱里面的食材，这个呢已经是第3波冷冻蔬菜了。下一期呢给大家分享豆角如何储存，切记一定要这样平躺着冷冻。冻了1夜之后呢，看一下硬邦邦的，吃之前呢也不需要解冻，很容易就能切开。这样冷冻起来呢，既不串味儿，还不占地方。没有罐头瓶的可以用这种方法储存。还在找寻旅行必备神器吗？快来看看这个密封袋吧！超强的密封性能，让您的水不会洒出来；顺滑的拉链设计，能轻松打开袋子。你还可以将东西放在袋子里，然后站起来，这样东西就会很安全了，而且开合非常流畅，你可以反复使用很多次哦。有了这个密封袋，你的行李箱会更加整洁，不再乱七八糟的了。赶快来抢购吧！蔬菜的季节，西红柿这样储存还不占地方。这么多的西红柿一下子也吃不完，隔几天呢冻上一些。先把西红柿用流动的水冲洗干净，再放入滚烫的开水中，浸泡至皮开裂就捞出，再去皮，把这块呢也切掉。案板上或者盆里面给它切成块状，这样的话吃的时候也不需要再切了。我呢还是用的他家的这个食品级密封袋，每一袋呢大概就是多半袋的这个量，把里面的空气呢简单的排一下，再封口，看一下这个袋子的密封效果，其实根本都不需要担心串味的问题。在冷冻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这样平躺着给它先冷冻。看一下冰箱里面的食材，这个呢已经是第3波冷冻蔬菜了。下一期呢给大家分享豆角如何储存，切记一定要这样平躺着冷冻。冻了1夜之后呢，看一下硬邦邦的，吃之前呢也不需要解冻，很容易就能切开。这样冷冻起来呢，既不串味儿，还不占地方。没有罐头瓶的可以用这种方法储存。妈，不要用塑料袋装肉类放冰箱呀！乱糟糟不说，塑料袋密封性不好，时间久了水分都流失了，一点肉味都没有了。强烈建议大家都备上这个食品级的保鲜密实袋，它不仅用着干净卫生，主要它的密封性好，你看装水都不漏，这样把肉类分类好放冰箱，就算放到明年再吃都不会变味，而且它比塑料袋更结实耐用。家里食物多的，无论是水果蔬菜、五谷杂粮，用它装放的时间都更久，避免浪费粮食。关键这适合140只，你看才什么价格？看到链接还在的，赶紧安排上吧。家里面有吃不完的豆角，可以这样储存起来，既方便又简单，还不占空间。老妈菜园的豆角呢，最近还蛮多的，掐头去尾，掰成这样的小段。锅中烧水，来点食用油，洗过的豆角放入锅中，大约也就1分钟的时间，变色了就赶紧给它捞出来，不要焯烫的时间过久。放入笼屉里面控下水分，这一次呢还是用的他家的这个食品级密封袋，中号呢就可以，密封效果特别的好，所以不用担心串味啥的。空过水的豆角呢直接放入袋子里面，中号袋子1袋的量呢，也就是我们家1家4口1顿的量。排一下里面的空气，直接密封起来，平躺着放入冰箱冷冻。在吃的时候呢，不需要解冻，随便这么一抖，豆角就能全部抖开。重点是啥了？冬天的时候豆角不仅贵，而且大棚里头的豆角肯定没有咱们自己家种的好。关键是这2天的豆角也真便宜。